Hello， 姐妹们好，欢迎你们回到我的频道，我是结果。今天要带姐妹们云欣赏一下三月的杭州，真的是太美了。如果你们有机会在三月的时候来杭州的话，你们会收获一个非常漂亮的杭州，所有的樱花都已经开了。也跟你们分享一下，最近我爱穿的几套春末夏初的服装。今天跟你们分享的版品呢，都是那种套装类的，你们不用费脑去想搭配，主打一个方便、自在、性价比高。在视频开始之前呢，跟姐妹们分享一个对我来说非常喜悦的事情，那就是我 YouTube 的粉丝终于要破万了，非常开心自己收获了你们的喜爱和你们的支持。为了庆祝这次破2万粉丝呢，有给你们准备了一份礼物，记得一定要看到最后哦。穿上这一套，其实你乍看不会觉得它特别的有特色，可是当你穿上它的时候，你会非常喜欢它这一件的上身的感觉和它的触感。它都是醋酸面料，如果去年姐妹们有跟我买过醋酸面料的衣服，会知道醋酸面料的夏天穿真是太幸福了，因为它又轻薄又有垂坠度，透气性又好。这一套除了它穿在身上的时候会有一个很好的拉长你腿的效果以外，还会让你整个人显得更加的瘦，它能很好的去遮盖掉你手臂的白白肉，还有能让整个肩颈的线条显得更加的利落，会让整个人看起来纤细了很多。这件特别符合日常的都市穿搭，它短袖的袖边还做了一层蕾丝，让整一套西装看得更加的有女人味一点。想要显高显瘦，穿起来又非常有时尚感，且穿起来舒适度贼高的这种日常西装套装的话，直接冲它，一点都不会让你们失望。下面再加一件背心就可以了，最好选择这种合身一点的，这样的话呢搭配外套来穿它更有空间感。它是天丝跟聚酯纤维混纺的，所以它比聚酯纤维要更加的柔软舒适一点点。主要的点在于它这个领口开的不是很深，就算我低头它也完全不会有任何走光的问题。还有就是它下面是完全可以穿内衣的，它正好能整个覆盖掉。还有最好的一点就是它遮盖副乳的效果不要太好了，它整个背心的腋下是开到这里来的，这里它会把你的副乳遮得严严实实，让你整个直角肩看起来更直一点。然后这种方领的设计也会让整件背心看着更加的有气质一点。唯一要提醒一下姐妹们，这件背心它是比较短的，它是到我肚脐上面两个手指的，不想露肚的情况下呢，就给它搭配一个这样的高腰裤，它也不会在这里出现一些鼓鼓囊囊的皱褶，是完全平的，就会看着非常干净利落。这件裤子的垂坠度非常的好，它穿在身上的那种舒适度和顺滑度是你们要拿到产品之后才能感受得到的，因为我这样去描述你们可能不会有太大的感觉。所以如果你们对今天的服装感兴趣，如果也会把今天所有产品的链接和折扣信息都放在下方 info box 里面，如果的折扣码是可以在他们网站上的折扣上面再叠加10%的，一定要记得用折扣码，这是给你们的福利，不要错过了好吗？另外一件可以跟这条黑色裤子搭配的5分袖的泡泡袖衬衣，它整个领口是没有任何的这种纽扣的，整件衬衣呈现出一个蝙蝠袖，是整个这样斜下来的，所以它对手臂的包容性非常的大，搭配在一起呢就有那种高级冷艳和非常职业女性的感觉。这件衬衣呢它是给你搭了一个就丝巾的，这个丝巾呢可以绑在头上当一个发带，或者把它放在胸口当一个丝巾来点缀一下今天的穿搭，就会让整件衣服感觉有一点点的不一样，更加的雅致了一点。好像这种黑白配日常衬衣穿搭的话，这两件都是蛮值得你们去购入的。衬衣本来就是这种棉质的面料，它是会有比较挺阔感，整个人穿起来会更加的有精神一点。我就穿着这一件非常有春天气息的连衣裙，带姐妹们云欣赏一下杭州三月的美景。这件连衣裙的面料是100%桑蚕丝的，它桑蚕丝面料却做得非常的轻薄，几乎是有一点点透视感的。像它这种轻薄又有空气感的桑蚕丝面料真的是穿在身上太舒服了，它里面是有一个内衬的，这种粉色的，所以整
剑鳞裙呈现出来的颜色也是这种淡粉色。除了这件挂脖的，他们还有一些短袖的，都是这种穿起来仙气飘飘的一件连衣裙。如果你们想要一种轻松自在、典雅又很温婉的一件连衣裙呢，这件还是非常值得推荐给你们的。领口这里的挂脖呢是做了这种麻花编织，腰间呢是有一条腰带的，腰带的末端呢是有一颗小珍珠的。这件连衣裙的好处呢在于它非常能藏肉啊，像我这种有小腹的姑娘穿这样的连衣裙就毫无负担，可以把这个带子绑在身后，这样呢就会更加有腰线一点，小腹也不会有凸起的效果。这件连衣裙还是蛮适合想要遮肉肉的女生去尝试的。这套马面裙穿搭呢纯属于我的个人喜好，这两年非常流行新中式嘛，我也蠢蠢欲动的想去试一下新中式在我身上的感觉。只要是亚洲姑娘基本都能驾驭得了新中式的穿搭。如果你们在海外正好也想尝试一下新中式呢，我觉得格丽亚家的产品你们可以大胆的去尝试一下，买起来比较方便，他们家的产品的品质也非常的在线。我这件上衣呢是一个中式的针织面料的提花针织上衣，整个盘扣是用了水状做盘扣，在提花上面呢还给它绣了一些非常小的珠片，只会在灯光或者光线下面有一点点微微的闪动，非常细腻的一件上衣。这件上衣跟裙子是分开来卖的，你们可以买任一件你们自己比较喜欢的单品去尝试啊。我是非常推荐这件上衣的，因为这件上衣不管是搭这件马面裙，还是搭刚开始跟你们推荐的那一件黑色的长裤，都是可以穿到日常生活当中去的。马面裙呢他们家有两个款式，一件呢是我身上这件，它的面料更加的硬挺，更加的厚实，可它的花色呢又是这种比较现代的花色，灰色底黑色的小的提花，所以整件裙子就算你上面穿一个白 T 日常生活当中穿我觉得都是可以的。马面裙的里面是有一条黑色的内衬裙的，这种马面裙前后都是开着的，也不怕有任何的走光问题。这件连衣裙虽然上半身是非常新中式的感觉，可是下半身呢就是一个 A 字版的连衣裙，不是我们传统的旗袍的裙摆，所以整件连衣裙呢不管是日常生活当中穿，还是偶尔赴个约参加一些小小的 party 都是蛮适合的。这件连衣裙呢一共是有三层的，底层是一个黑色的底层，中间有一层黑色的纱，最上面的层呢是刺绣的黑色纱。这件连衣裙穿起来就非常的有古典韵味，很适合我们亚洲女孩子去尝试啊。它是在膝盖上面一点点的，它是一个短袖嘛，对于手臂比较有肉的女生也比较友好。这边提醒一下姐妹们，买这件连衣裙的时候尽量买小一个码数，我在他们家取的所有单品都是穿 S 码的，除了这一件连衣裙我选的是一件 XS 码，这样你穿起来才会比较正好。这套牛仔套装是不是太有氛围感了？这套呢是一起卖的，你可以两件分开来穿，单独的穿这条裙子搭一个白色的 T 恤或者衬衣都是 OK 的，所以拿了之后你不太需要去想搭配的问题，往上那一套就行了。这套优点在于它拉高腰线的位置的同时还能有一个掐腰收腰的设计，会让腰线显得特别的小。衬衣的前半部分还做了一个小倒 V 的开叉，会显得你的腰臀比特别的好看。还有就是它袖子的设计属于一个时尚版的泡泡袖，会更加的清爽一点，让整个肩膀的廓形和轮廓感更强。加上这一条 A 字半长裙，会让你整个下摆显得像一个沙漏型的下摆。还有就是它这条裙子是有口袋的。这件裙子的好处呢，在于它整个裙摆是往外放的，所以它能很好的去修饰掉小腹的问题。它都是这种棕色的明线撞色设计，所以整一套看上去还比较青春靓丽。这套黑色针织套装真的是太舒服了，它的天丝跟棉线混纺的，它非常有弹性，还有一点就是它很轻薄，它贴在身上感觉是那种冰冰凉凉的触感。虽然黑色在春天穿感觉有一点沉闷，可是这套黑色它却非常的显瘦，是我今天推荐所有的套装当中最显瘦的一套，也是能很好的去遮盖白白袖，拉高腰线的位置，因为它是一个略微短板一点的小针织。胸口这边呢是有个爱心的珠片的小图案的，肩膀这边是给你做了个白色的撞色，还留了一个小小的小开叉，会让整件上衣看着更加的有透气感一点。它的V领做的也是非常保守的V领。如果你们喜欢我手上戴的这些
戒指啊、项链啊、和耳钉啊，都能在 Yoko Studio 里面找得到。我戴的都是我们自家的产品。如果你们是曾经看我视频的姐妹们，会知道我很少会给你们推荐这种针织的铅笔裙，因为针织铅笔裙真的是非常的显小腹，可它这件居然做到不显小腹，因为这件裙子的小腹的下方这块面积它是有余量的，所以当你小腹有一点隆起的时候，这个裙子的面料是顺着小腹直接下去的，整一套衣服穿起来之后，有了肩膀的这个肩线和胯这边的这个口袋的白色明线的话，就会让你整个人穿这一套衣服的时候显得又瘦又高。这套呢，就是视频当中看着可能会有一点点显普通，不过它真的是这一次给你们推荐的所有的产品当中最舒服的一套，因为它的面料是天丝跟亚麻混纺的，放在天气炎热的夏天真的不要太舒服。这两天杭州非常的热，最高温度都是28、29度，这一套就是我昨天出门吃饭的时候穿的一套，很有垂坠度，很轻很薄，同时它又非常的透气，所以这件的话我觉得不管是你穿出去去踏青，或者是去 BBQ 还是去徒步，它都非常的适合，因为它真的是穿在身上的感觉就跟没穿似的。如果你们小腿比较粗犷，穿这条裙子不会暴露你们的缺点，像我小腹非常明显，穿这一件是完全不会暴露我的小腹的。我呢是给它搭配了这件白色的字母 T， 我觉得整个搭起来会比较青春洋溢，因为下面给它搭的是一个白色的运动鞋嘛，所以这样整体感会更加的好一点。在这里重新感谢姐妹们一路的支持和一路的陪伴，没有你们就没有有过今天，所以今天想跟所有姐妹们一起去分享一下我的这份喜悦。今天视频当中呢会抽3位幸运宝贝，给他们送上一份大礼，礼物呢会分为两部分，一部分呢是可黑利亚家赞助的这一套衣服会直接邮寄到你们手中，另外一部分呢是 Yoko 给你们亲自准备的一份小小的礼物。给你们稍微的介绍一下，会给你们送 Lily Sick 家的发圈，真丝发圈是2个皮的这种小的放手机的小包，颜色都是随机的。还有呢就是一个304不锈钢的咖啡杯，可以泡冷饮可以泡热饮。还有呢就是喜茶的茶包，这里有4个口味，8包的，这个是创富康的面膜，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用的一个保湿面膜。这个呢是至本的卸妆膏，也是那种便宜大碗又非常的好用的，如果你们没有试过的话强烈推荐你们试一下。还有呢就是一个我用了20来年吧，从小用到大的一个护唇膏，是一个西班牙的百年老品牌，这个也给你们送上。另外呢还会送上 Yoko Studio 家的一些首饰，如果有姐妹们不知道的， Yoko 自己是有一家首饰店的，我们首饰店卖的所有产品呢都是纯银镀金，是一颗戒指，一条非常大方的这种项链，还有一对耳钉。这对耳钉呢它是比较简单大方的，如果你们不会硌着的话是基本可以戴着睡觉的。这边呢也要跟大部分的姐妹们说一声抱歉啊，因为我们住的地方真的隔得很远，所以呢如果没有办法把这些礼品全部直邮发到你们所在的地方，我能做的呢是把这些商品全部打包好发到你们国内的一个住址，这点呢希望姐妹们能理解。好了，那今天这支视频呢就先跟姐妹们分享到这里，希望你们看得还开心。如果觉得视频还不错，记得给Yoko点个赞，留言一下和订阅一下我们的频道。要是不知道我们有一个娘家姐妹团呢，姐妹们也可以通过这个账号找到Yoko，在上面呢我会给你们分享一些生活的日常啊和一些直播的信息，也欢迎更多的姐妹们加入我们的娘家姐妹团。在这里再一次谢谢姐妹们这几年的包容支持和关爱，那希望我们都过得越来越好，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拜拜。